我老公第一次带老挝媳妇坐飞机是种什么体验呢？Hello，斯拜迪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挝媳妇芳芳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王。今天呢是我老公第一次带我坐飞机。对，我们现在是在西双版纳，要从西双版纳呢飞到南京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我们要在南京转车。对，这里到南京1000公里应该有吧？大概有3000公里吧。哦，要飞2个小时，对不对？3个小时，3个小时。3个小时，哇，太久了！第一次坐飞机要坐这么长的时间，有点害怕，太激动了。这下又在干嘛呀？现在我们是办了个值机手续，还有那个办理托运，应该是在这个10号窗口，我先咨询一下。哦，好的。这个行李箱不能直接上飞机是吧？要托运。哎，猪猪，去哪里啊？你票取了没有啊？取了。哦，去过安检了是吧？这么快？你什么时候取的票？我怎么没有看见啊？就是刚刚在那个值机柜台取的，正好和行李一块托运的。哦，那挺方便的嘛。是的，就是人比较多。啊，那我们现在去过安检了是吧？是的，我们现在过安检。人挺多的，今天人这么多，从头到脚都搜了一遍。之前坐那个高铁的时候也没有这么严，坐飞机太严了啊。是的，坐飞机。人也太多了啊，满满的都是人。然后那个板凳都被坐完了，我们都没地方坐了，只能先站着了。再有30分钟就登机了。哇，这个就是我们要坐的飞机吗？是不是比老挝的要大一点？大一点什么？大的太多了。哇，这飞机太大了。老婆把安全带带上。这个是吧？是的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拿起一点，有点害怕。哎，老婆，在老挝坐飞机和在中国坐飞机有什么区别吗？你更喜欢哪里呢？哦，那区别可大了。要说喜欢的话，那肯定是中国的呀，是吧？中国的飞机这么大。要说区别的话，最明显的区别就是这个飞机了。这个飞机真的比老挝的大太多了。看老挝的只能坐下10个人，是不是？你看这个中国的飞机能坐下多少人啊？应该能坐个200个人吧，没问题。对，这么多。还有就是飞机场登机口啊，太难找都找不到。还好，不过还好有老公，老公能找得到。这个应该就是所谓的天上的云朵了吧？像棉花糖一样，好好玩的样子啊，这么多，是吧？太美啦！我们马上到达目的地了。这个中国太美了，太壮观了。像小玩具一样，那个楼层好高啊！哇，这么多房子！我们现在已经到达南京了，南京这边天气特别冷，然后我老公的衣服都用上了，现在。是的，南京这边今天20度。哎，对了，今天那个坐的飞机感觉怎么样？哟，那个飞机坐的太快了，特别是那个刚刚起步的时候太快了，然后坐了一会儿之后，那个感觉那个飞机特别的平稳，不像那个老挝的飞机一样。可能是因为老挝的飞机它比较小，然后它抖得很厉害。坐老挝飞机的话，那个心啊，一会儿在脚底下，一会儿在头上一样，就是它摇摆不定。然后那个有点恐怖，坐那个老挝的飞机。现在这个中国飞机感觉太好太快了，我觉得。对，还是中国的飞机舒服是吧？是的。